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群是李元花，因为李元花这个有这个体验时间嘛，啊，所以这几天多用一下李元花玩两下。啊，李元花是射手出技收割。啊，最近还也挺喜欢用李元花的，特别是李元花后期攻击力伤害也是挺高的，我都是加那个攻击力。打那个龙友的时候都能打，就是装备就是后期推荐的装备都出满的，打龙友能打到3000多的伤害。现在匹配成功，然后看一下双方英雄，对方有高渐离、刘邦、韩信、狄仁杰、纳克鲁鲁，我方有刘备、刘邦、达摩、吕布，还有李元花。然后我依旧是带了个闪现，然后我方的刘邦是带的那个干扰，对方的刘邦是带医疗。好像我方前面三个英雄应该都是用的比较少了吧，那个标志是没有亮灯的。啊，以前的版本还可以看到对方的英雄是否用的多，或者那个什么标志都能看得清楚。好像以后。而是前一段时间更新之后就看不到了。给予破坏者正确的绝望。敌军还有5秒到达战场，请做好准备。哎，比赛开始，我继续走东路。感觉就带皮肤的还没有不带皮肤的好看，带皮肤的红红的，看起来很喜庆，对吧？这个带绿绿的特种部队，特意把他的帽头巾改成蓝色的，要不然是戴绿帽，应该戴的那个应该是武器是绿色的，唯有帽啊，唯有头型发型是蓝色的。给予破坏者正确的方法。要去上路看一下能不能和那个达摩一起把对方的纳克鲁鲁配合，要把他击杀了。不过好像现在纳克鲁鲁不下来那就算了，不下来我还准备去上路拆塔嘞，然后再兵也没赶到，然后中路有危险，中路没人守塔呀。不过看到这上路又有两个上来，我直接上来在这个狄仁杰背后换按键，哎，成功击杀了那个刚才是我那个换在狄仁杰身上的一技能自爆了之后，把对方的纳克鲁鲁也给击杀了，因为纳克鲁鲁被我方那个达摩给打的也是残血吧，残血了被我一个自爆抢到一个人头，这也是运气好。然后现在击杀了两个对方英雄，直接在上路准备拆他塔。哎呀，刚加一个风暴巨剑的时候，然后我方的兵已经是被塔给射死了。然后继续拆塔，前期先把塔推了也是很有用的。这样塔推了之后，我们兵就可以往前移一点，但是省得我们再保护塔，有的时候还会分散兵力。本来就五个人的团队作战，有的时候分开来就不好打。没想到刘邦敢一个人在我们塔下击我们。瞧我们打这个人，纳克鲁鲁还敢冲下来，再践塔一下，再抢一个，快死了，来一个飞，抢一个人头，好，现在也是连他上去，应该这是开局还是打的不错。我方达摩也成功击杀了对方刘邦，这样应该也是挂了，被对方韩信，他应该是一挑二或者三吧，看对方上面还有一个狄仁杰。所以说还能击杀一个人也算很不错。达摩应该是本周是限免的英雄吧，而这时候我又抢了一个人头，狄仁杰被在我方那个大招被吕布的大招之下包围一下，然后我再换一个跟斗进去直接抢到一个人头。现在我们在上路开始激战，看一下能不能再抢到一个人头。哎呦，居然没抢到，应该刚才又抢到一个人头吧，哇，差点被塔射死。刚才是把刘邦给击杀了，我刚才现在开局，我现在是直接击杀5个人，应该离超神路应该是不远了，再杀2个就超神。
先，我还现在是准备想去下路拆塔，啊，中路在那边激战的还很激烈。现在打着打着我就喜欢去拆塔，因为下路没人还手，他们都在中路周旋着，因为我们比分9-1领先了。哎呀，怎么塔又打我？我兵现在居然在塔的范围内，范围外攻击的范围外，现在我兵也后续的兵也赶上，现在继续拆塔，应该能把对方的下路塔给拆了吧，还是没人来干扰我。哎，这时候狄仁杰来了，本来想换个大招把他减速，其实这个李元换的大招还是挺有用的，就是只要扔子在团战的时候把他扔到对方的人站的中间的话，对他们造成减速效果，然后我们其他一群在跟战想还是挺好打的，赶紧换个一技能在他身上呀。哎，好，有身上抢到一个人头。哎，这剑塔居然还不打我，还是打的吕布。哎，现在对方两个一起啊，我现在就差一个超神，赶紧跑，赶紧跑，保命要紧，先超完成超神啊比较好一点。哎，这时候对方韩信居然想不开，还想追我，被我和刘备暴打。刘备是离他距离越近，他的伤害越大的。哎呀哎呀，这个刘邦的那个自爆跑过来，这个高渐离，哎呀，还是没抢到人头，就是快超神，就是很关键的时刻，很危险，又怕死掉，而且就是打的就没刚开始那么疯狂的，有的时候会猥琐，就是保守一点。现在我发现一出上去的就达摩好像是被他干死了。我就只能往回撤一点。哎，这个看一下韩信能不能把他抢到。哎呀，刚才跑快一点，都是习惯性的喜欢跑。哎呀，哦，我还是那个刘邦是带的干扰，刚才直接对方对塔进行干扰，现在应该继续往前攻的，不应该撤退，搞不好还能抢到个人头，就能超神了。哎呀呀呀，塔又打我。高渐离不出来就射死了，换一个在他塔下。哎呀，我居然吃了高渐离的一个技能，吃了他的一技，换一个技能在他身上，趁机过去抢一个人头，还是没抢到啊。哎，继续打，看能不能在最后时刻再抢一个人头。哎，这时候看野区好像刘邦不狄仁杰和哎这两个比较好打的，血比较少。OK， 终于抢到一个人头，终于超神了。哎，韩信被我击杀了，因为韩信比较好打的，他防御力没那么高。啊，现在打完之后就变得好打多了，现在反而就连杀两个。哎呀，这个对方直接认输了，太快了。啊，这直接连杀三个，打到对方认输啊。啊，要是对方不认识，可能再可以多杀几个。应该这期视频就录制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欣赏，欢迎大家点击订阅或者点个赞。还可以看一下分数，哦，现在84是超神。对方 MVP 是刘邦，我是 MVP。啊，今天就谢谢大家欣赏。